到处都是怪物。 这个双刃，不该吃的。回吧，回就行了。刃，没买到。我将会改变这个世界。 掉了不少，有点困难，好像。他射题能扛一波伤害，而且这个盾有点厚哎。毕竟人家是个战士，对，人家算不算常规属，算个偏进攻型的战士。 有炮车的，有炮车，他没卡的没有那么舒服。这个线，其实，基本上算稍微平了。这边两个近战兵，这边三个。他刚刚拉了五个远程兵，要硬打吧。 哎呀，买小兵了，我操！我是电鸟没打出来，很卡了吗？哎，那些小兵，我靠，三个老弱病残，好吧，我认了。兄弟们状态好像都有点差，大家应该不会逮我。你看起来也不错。 对，感觉他逮我不会逮。他妈鼠标滑了一下，一小兵怎么？
利用他们的失误。今天是上帝的好日子。下来他们不拿点东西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来下路自己不拿点，你要这样想，你都来下路帮了，你他妈空手空手走啊，那不行啊。对呀、啊，要拿点东西走呀，不然我都不好意思。我会回来，等着吧。点不到蓝贴呢。回忆就是我最亲密的陪伴。啊！怎么一直 A 小兵啊？同学，漫天飞雨。好，其实有点不想 A 他的，我已经想走了，好烦，先1700大米呀、啊，给卡萨丁很不妙，我都不想给他。哎，怎么今天老 A 小兵啊？最后一把游戏怎么有点犯迷糊了呀？这边 A 了一下小兵，这边也 A 一下小兵。有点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有点搞啊！我也觉得挺莫名其妙的，那鼠标滑着滑着 A 到小兵呢，困的可能，可能是困的吧，也许。一来就是来四个兄弟，有点多兄弟。兄弟还在吗？在不在？别去太久，我们一起会更强。
都在拉扯呀！妈的！哎，没有眼，我操！放下愤怒吧，没有任何。还有个 W 的还好，嗯。哎，不是 W， 那个叫有个 E 的，它有一个免疫控制的，就还好。那个是 E 吧，免疫控制一次。喂不饱野兽的话，你就是食物。但我又是个赏金，一个700块，换两个头钻吧。单纯从金额来讲的话，但还好他们是850嘛，我们是900嘛，一个人头加上助攻，一个450，那两个就900，然后他们还有人不能吃线，那这样理论上说应该是赚的。不对啊，是一换三呀，一换三肯定赚呀，就算我赏金也赚。对，一换三，我有1换2，一换三无所谓。这身皮肤活在我身上，与我一起狩猎。这样子的，卡萨琳马上烂掉。天飞雨，靠，他也得比我快。没交闪我的。啊，这东西怎么下来呢？哎呀，有点烂了呀！我这样这波死了就很亏了。有闪没交，他攻速比我快嘛。生存意味着永不止歇，虚空也明白这道理。我就算他，虽说是他有个大招，那他有个大招，那倒也是实话。那感觉也没处理好。吞噬一切，我的至尊。
这身皮肤来自生存的渴望，再有本。哎，我们小龙一条都没有呀，对面两条小龙，那很难办的。卡拉丁伤害挺高的，你不要小看卡拉丁。妈的，跑得比兔子还快！技能吃完了不跑干嘛？这一套技能吃闷了已经，那只能跑得比兔子还快了呀！那不跑烂掉的。还好辉哥没变身啊。给辉哥变出身来，他妈这波真跑输了。感谢小易续费的剑士，谢谢小易续费的剑士。我们准备好了，他们会来的。打起来了。我可以改变这个世界。我操血手啊，我操，我差点飞了你知道吗？我看到那血手亮了，我一瞬间我就把自己大招突然按放下来了。也不好打呀，冰女第一时间不到，这个龙大龙打不了。原谅很难，但是绝对值得。行，他打我，好痛啊！他这一下。愤怒与我没有意义，只是一道不断溃烂的伤口。他要拍我个E，我就掉了好多血。
没一磨刀死掉了，还好这一磨刀，哎，还有大招。 哎，看来还有大招的。 不是主位的，我不是内鬼嘛，<笑>他打的挺好的呀，感觉，我觉得这波打的现在好像打的还不错啊，他也没送吧，怎么说他内鬼啊，我有点接受不了，很寒心啊，让人，人家打的。 打的挺好的呀，这个，对啊，这很让人寒心啊！我感觉他现在打的没什么问题啊，他对线也没送啊。哦，上把的原因啊，但我真觉得这把剑魔真没啥问题啊。
哎，他劫了！别找内鬼了，兄弟们不一定好赢了。这把没有内鬼，都打得很好的。前面给大辉都变到身了。 他回去一定帽子。看到。 这样进啊，这边又是冰女两波进场，进啊游戏进没了，两波开团上塔，冰女进去然后被万豪抱走，冰女没有打出作用来，这边也是一波进场，两波进场，大龙掉了。 前排死完了，伤害有点太低了。前排死完了，我这波交大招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好发挥的空间了。上波他又瞄，上波他把瞄掉用了。打到这个时间点，少伤害了，我们上单是被抓搞炸了。 今天是受的日子，拆一会儿。我回来是为了那些回不来的人。上波他怎么把中亚打翻了？
两波大节奏呀，两波超级无敌大的节奏哎，两波进场被秒了。那只能说可惜吧，对面扛到后面是